原生家庭的痛真的会影响一生。原生家庭不幸福的小孩，他们在长大以后在洗脑自己的爸爸妈妈很爱自己，自己生活在一个幸福的环境里，因为他想要放过自己。如果可以给我一个机会，是可以自由买卖生命时间的，我想跟17岁的那个我说，我愿意卖5年的时间、10年的时间，甚至更多年的时间。如果我当时有这个钱，我就可以不用这么清楚的知道我的爸爸妈妈不爱我。我在第一次意识到钱的重要性的时候，是高中的时候，我爸爸妈妈不给我学费，他们在互相推脱，爸爸让我给妈妈打电话。妈妈让我给爸爸打电话，他们不愿意为我支付这一份学费。我坐在那里吃面的时候，给爸爸妈妈都各打了一个电话，他们没有选择给我钱养我。我在那个时候因为这个6块钱知道了，笃定了我是一个没有爸爸妈妈爱的小孩。